尤其是出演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中的白浅，真的是仙气满满，纷纷表示杨幂之后再无白浅，表示《三生三世》估计是杨幂古装的颜值巅峰。大家都知道，自从杨幂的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之后，又接下来一部热剧，是和阮经天合作大型古装剧《扶摇》。当时这个消息刚刚爆出，就掀起一股浪潮。随着《扶摇》的杀青，杨幂相应的剧照也被爆出。当大家看完杨幂《扶摇》的剧照时，才发现原来这一部才是大幂幂古装颜值巅峰啊！然而这次杨幂的古装和以往的角色有所不同，《扶摇》的妆容中还透露着一股英气。不得不说，杨幂的古装造型可塑能力真的很强。而且这次扶摇的造型还弥补了之前杨幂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中的小缺陷，这次杨幂没有发际线的苦恼哦。整体下来没有一丝吐槽的地方，除了英气的造型之外，杨幂还有很多唯美的古装造型，看上去也是仙气满满，一点也不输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中白浅的造型。看完杨幂这些剧照，让很多网友更加期待这部剧的到来。而且这部剧在去年消息刚刚出来的时候就已经非常火热了，